小儿肝疾，患儿身体虚弱，面黄肌瘦，精神羸弱，食欲不振或食后呕吐嗳气，肚腹凹陷或腹胀，午后发热，手足心更为明显，易哭，大便溏泻或带腥臭，有时吐泻加重，有的则便干闭结，夜卧不安，有些患儿则经常发虚热，肚腹胀大并且青筋暴露。我们推荐一个治疗小儿肝疾的小偏方，茶树根十克，加水三两熬成一两，加蜂蜜三克，温服。想知道更多的养生知识，就在九玄小针略。